哎，爱来哦。对了对了，还好好不好？哎好，哎真好。人家说要甩我哎。我就是在甩尾啊。加油！我喜欢皇帝殿，阶梯我不喜好，欢。下一次带你去好吗？对不对，林老师？爬这个阶梯比较累，皇帝殿那个上还好。嗯。你还在摄影吗？嗯。我不要让你拍。为什么？因为你都会拍到那个。拍到什么？你上去。拍到什么？拍你的屁股。对呀、不要说屁股，要说车后灯、车尾灯。哎呀，哦，连续上坡。哇，这个有85度、75度。来，我先上，我再上。中国里那个那么陡。2天就要到，就到。头早有人险啊跋倒哦。真的哦。小心小心小心过去。啊？1公里吗？不是。哦。去你就落呀啦。哇，超大格的。你要让我们过？这那么大格，你倒退走有点危险吧？这样上来的是用这里拉上来的，不是用小腿去拉，用肌肉。Sorry。哎呦，小心感人，你超有爱心的。哎，你们一团一票人来，很好玩呢。对呀，很热闹。这个听起来当台湾口语的。传统。好玩的就是这一段。这边好像海拔不是很高嘛，300多公尺，好像350几。这应该是山大。对。到了，上去了。啊，这就今仔我骗着。因为我看网络一般平平的，不是很陡。到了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哎来哟，来了。辛苦哦。哦，来了。哦，你们看这边的视野很漂亮。
现在不会拍到你的车尾灯了啦。耶！哎，你看风景。哇！啊！这是最高的吗？嗯。